都一目了然。从计算机、剪刀到各种笔类、橡皮擦和图钉等等，都有专属的格子，还加上了标签。拉开抽屉就可以找到要用的文具，然后照着文具的大小切割出空格，本来乱七八糟的抽屉瞬间变得井然有序。如果在杂志上看到喜欢的东西，不需要再一张张小心的捡起来收集，只要有这支笔就好了。可以看到笔尖上好像是小叉子的形状，画出来是两条线，接着使用手机里专用的 APP 镜头就能够侦测到刚才画的两条线，完整的拍摄下来之后分门别类存到手机里，收集资料就变得更简单了。做笔记的时候写在同一本里，想要找什么翻来翻去还一下子找不到，有日本业者推出这个笔记本，每一页都有灰色的标签，往上折起来就可以标记内容，让笔记本变得更加方便。现代社会